很多网友还以为风力发电机安装过程中塔顶机汤出现的这种剧烈摇晃现象是发生了严重的施工事故，而且除了机汤摇晃外，发电机的塔筒也发生了明显的晃动。实际上，风力发电机是被大风给吹得左右摇摆的。你也别担心，这种晃动是被允许的，并且发电机一般也不会被大风给吹倒，因为风力发电机的塔筒高达几十上百米，为了方便运输安装，塔筒一般是由几段20-30米的筒段通过法兰连接拼装起来的，而且它的顶部还要安装几百吨重的机汤和叶片，因此塔筒需要具有一定的弹性来缓解阵风带荷。不过工人在检修或者安装过程中遭遇发电机晃动是非常危险的，所以机汤顶部每隔一段距离就会有一个安全锚点，工人可以把绳索套在锚点上来保证安全。当然了，风力发电机也并不是坚不可摧的，如果遇到极端情况，叶片不受控制的高速转动，巨大的离心作用就有可能把叶片给撕碎。